什么不让我们下班了回家？对呀、啊，对、啊，我们今天工作到点儿了。什么情况？以前真的很关注这个。以前放一个电脑，然后就是看我们 MV 的 reaction， 对不对？对对。我们最近没有拍 MV， 哪来的 reaction？ 说不定偷偷帮我们剪出来一条呢，你要往后。对啊，我们刚录完我们的新歌，怎么会有 MV 呢？就是刚录完，两分钟剪出来。所以经纪人没有告诉你们今天来是要干什么，对吧？没有发工资吗？不等你说。复议。好了，今天呢，我们其实要看一些来自巴西的有趣的视频。哦、不知道大家一听到巴西第一个想到的是什么呢？足球啊， Brazil， 烤、yeah! 烤肉，我烤肉烤肉烤肉，没有，我第一个想到的是 Rio， 里约，它是巴西的一个城市，然后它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摇滚音乐节叫 Rocking Rio， 我非常喜欢，我希望还是卡斯对于我们的梦想也是希望能登上 Rocking Rio， 好不好？还有一个什么？非常了解。还有狂欢节，巴西狂欢节，上吧，我们俩已经听半天了，厉害厉害。好，那今天大家看到这个视频呢，做了这些 reaction， 可能也会被不少的巴西的观众们会看到。那大家给远在南美洲的朋友们现在打个招呼吧，好不好？所以他们会看到我们的视频，是不是？是的。是说英语吗？那个他们。我们有专业的翻译，没事来，从零开始来。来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熊猫糖 Blue Pandas。给大家介绍，我们一一介绍一下自己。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巴西的朋友，我是熊猫糖的卡斯，我在熊猫糖里边呢是搞笑担当。有点第一开场有点弱，是不是？来，峰峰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Hello， 巴西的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熊猫糖的崔云峰 Alter， 我是队内的 vocal 担当。Yeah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熊猫糖的七音 vocal 七哈 Husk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巴西的朋友你们好，我是熊猫糖的十七军 Mr. Seventeen， 我是团内的舞蹈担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熊猫糖的队长陈丁丁，英文名字丁。哎，就没翻译一样，你们都说英文名字，我感觉我不够国际化。你不需要，我是卡斯 Cass。感觉你是一个有口音的人。其实我觉得可能大家其实可能通过一些选秀的节目，或者是通过之前的 Billboard 美国公告牌有看到过我们，认识到我们，但是呢还是希望大家可以多看一下我们的作品，因为可以给你们带来欢乐。嗯，开心，谢谢。好敷衍啊。好，那大家对巴西的音乐熟悉吗？或者说对南美洲的音乐有什么样的印象呢？舞蹈比较熟悉一点。我觉得巴西的音乐其实跟我们熊猫糖的音乐有一个共同的地方，就是热情，就听起来会让人就是想起舞的那种感觉。都是 fire， 对，一听到桑巴你就对很想要蹦起来。好，那事不迟疑，那事不宜迟，我们现在就来看看巴西艺人的几支 MV 跟舞蹈视频，然后大家可以看看有什么样的感想，好吧？在里面是吧？巴西漂亮的姐姐，啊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是第一首，哎，点，来报一下歌名，第一首是把棍擦，礼貌吗？你礼貌吗？对不起，没有，就是这个巴西的文化就是和中国的结合一下，对，来让我们看一下，用拼音的方式，看一下，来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是巴西小可爱，哇哦，你确定？确定。哦，这个好像那个《鲤鱼大冒险》那个就是鹦鹉那个，不应该说侏罗纪。这个是什么？下次卡斯你看 MV 就可以这样出怪物猎人。哎，这个发型很适合十七。什么？好适合你啊，这个。这是你最喜欢的绿幕、哦。
蛮洗脑。没有，他就是自然的节奏。丢了八十啊，不是一样的。一起看一下第二支 MV。 好，第二支 MV 稍微有一些年代的 MV。 来，现在有请陈丁丁同学播报第二支 MV 的名字。歌手是啊 Sapao， 歌名是 What does a far water。 你竟然读的觉得他读对了。你好像 Siri 哦。我说实话，他们那边做的好精致哦。可以，我们可以借鉴学习一下。对啊，看人家这个外星人。I am John Doe 76. 还有伴舞，这段剪掉，有广告，所以这段剪掉。来，三，我以为这是 MV。三二一。
还蛮喜欢的。就是我们，就是我们，眼睛可以看到，小朋友。像然后不同舞种几个人、就是很多人在里面斗舞这种感觉，对，就是很好像没有限制。是，来看一下这个舞蹈。哇，这个就有点眼熟。是每个都要说一遍吗？十七天怎么也跳老舞？什么舞都跳？对，我们看那跳。他那种大臂舞其实有点结合黑怕，然后又。我们以后热身可以借鉴一下、对，因为他的真的很，他的动作框架特别的大，是的，是的，而且健身的时候也可以跳这个舞，对，你多学一学卡斯。那我们看一下第三支 MV， 好，来，请第三支 MV 报幕，顶顶，哇，歌手是，这非这非你朋友 Miracle， 直接看吧，不要说了，不要说。Will da no clavo？ 他刚才读的是 YouTube 的链接，不是不是。那就是广告，稍等一下。得得得！你看他在教你怎么读名字。小贩拿捏的好，对，就是很放松那种感觉，对。
下一次我们就拍一个南美的风格。巴西的朋友你们好吗？要融入，我们来哟，都是这
这样打着我巴西的朋友。我觉得就是咱们他们就是巴西的话，我们舞蹈我们还得再学习。真的，对对 对，真的有一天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去巴西跟他们现场 battle 一下，先说一下。那其实今天我们也看了就是巴西的三个 MV 嘛，当地的文化和音乐，对，你们有什么感想？就是热情。就是受到很多启发，我觉得我们下张专辑可以融入一些巴西元素曲风的歌，对不对？其实我觉得真的很合适，因为我们熊猫行嘛，一直也是在做不同的音乐、不同的风格，呈现不同的舞蹈啊。其实我们这张专辑 ASIA， 汇集的是亚洲地区的各个国家地区的音乐，然后我们下张专辑其实可以加入巴西元素，对不对？就让鼎鼎南美洲各种，对，让鼎鼎对，让鼎鼎发挥他的特长，他很喜欢那个。天哪，最近已经开始准备练弹舌了，还是已经先开始了？我以为是让我烤肉你们吃。哎，我们下次 MV 就吃烤肉。其实我觉得烤肉店其实挺好的，如果真的有机会的话，肯定就带大家一起去巴西感受一下当地的文化。没错。那今天我们要感谢就是给我们提供这个 MV 给我们看，也让我们学习。然后当然还要感谢 High Vista， 对不对？ High Vista， 谢谢， Vista， 谢谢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哎，其实这个视频就是巴西的朋友们看得到，对吧？那这个时候我们不能放过我们每一个推广的机会，希望大家就是和我们熊猫堂交朋友，大家可以关注我们的官方账号，我们的 Instagram 还有 Facebook 以及 Twitter 还有 YouTube， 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熊猫堂 Produce Pandas， 关注我们的作品，然后可以从我们的作品里面给你带来欢乐，因为前不久我们也刚刚在日本发行了我们的第一张海外专辑，当然我们之前还发过两张专辑，一张是 ASIA Asia， 一张是 emo， 对，没错，所以呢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关注我们熊猫堂，多多关注我们的作品，希望从我们的作品中带给大家欢乐。最后，请大家记住我们是熊猫堂 Produce Pandas。